会上，美国游泳名将菲尔普斯身上的拔火罐印记，使拔罐疗法再次引发关注。这种在中国民间被广泛使用的疗法，越来越受到国内外人们的欢迎。咳嗽是临床中的常见病症，容易千言不愈，症状反复发作。拔罐疗法治疗咳嗽具有其独特的优势，疗效显著，且操作简便，无毒副作用，经济舒适，患者易于接受。本节课我们就一起来学习拔罐疗法治疗咳嗽的知识。我们来看看咳嗽的概念。咳嗽是指肺湿宣降，肺气上逆作声，咳吐痰液而言。咳为有声无痰，嗽指有痰无声，临床往往并见，合称咳嗽。近年来，由于空气污染、吸烟、不良生活方式等因素，肺系疾病发病率逐年升高，已成为威胁全球人类健康的重要病症。咳嗽既是独立性的病症，又是肺系多种病症的一个重要的症状，如上呼吸道感染及慢性支气管炎、慢性阻塞性肺病、肺炎等疾病。祖国医学认为，咳嗽多见于外感病发病过程之中，或是病后余邪未清、千言不愈，尤其小儿肌肤娇嫩、行气未充、胃外功能较差，如遇气候变化失常，小儿穿衣厚薄不适，易感外邪，致肺气不宣，发生咳嗽。那么咳嗽的病因病机我们是如何认识的呢？咳嗽的病位在肺，基本病因病机是肺湿宣降。而《素问·咳论》中说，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张志聪在《黄帝内经·素问集注》中说，肺主气而位居尊高，受百脉之潮会，是咳虽肺症，而五脏六腑之邪皆能上归于肺而为咳，说明了咳嗽病因的多样性。根据病因不同，可分为外感、内伤两大类。外感咳嗽为六淫外邪侵袭于肺，内伤咳嗽为五脏六腑功能失调累积于肺。我们来看看咳嗽的中医辨证，主症是咳逆有声伴咳痰为主要表现。辨证我们可以分为外感、内伤两大类。外感中，风寒咳嗽症候特点是咽痒、痰稀薄色白，伴鼻塞流清涕，恶寒发热无汗等；而风热则表现为咽痛、咳痰不爽、痰黄或粘稠，伴汗出恶风、发热口渴等。内伤咳嗽主要分为三种症型：痰湿、肝火和阴虚。痰湿表现为痰多致粘稠或是稠厚，晨起或是时后咳甚痰多。肝火表现为胸胁胀痛、目赤口苦，随情绪波动，症状增减。阴虚则表现为干咳、咳声短促、痰少致黏或痰中带血。那么我们如何使用拔罐疗法治疗咳嗽呢？处方中主穴我们选近三针的背三针，分别为大柱、风门、肺腧穴。配穴风寒我们配风池，风热可以配大椎，痰湿配风龙，肝火配肝腧，阴虚配膏肓。操作方法为每次选取主穴1到2个，根据辨证选取相应的配穴，用闪火法拔罐，留罐8到10分钟。年龄较小的小儿罐内负压易小，负压过大易伤患儿皮肤，小儿也可采用闪罐法。每日1次，3到5次为一个疗程。对咳嗽千言不愈所造成的顽固性咳嗽，可先在背部膀胱经行走罐法，以局部皮肤潮红甚至出现紫红色的沙痕或沙点为度，以促进肺部宿痰的排出，再在上述穴位上行留罐法。背三针为近三针的穴组，由大柱、风门、肺腧组成，双侧共6穴，又称为背6穴。近三针创始人靳瑞教授根据腧穴的静置作用，在病灶的上中下3部选穴配方，此3穴均位于足太阳膀胱经上，且均位于背部上方，分别在第1、2、3胸椎旁开1.5寸处。大柱为八会穴之骨会，手足太阳之会，位居背部上方，又临近风门，故善治各种风症。风门为足太阳与督脉的交汇穴，为风邪侵入机体之门户，是治疗风邪为病的要穴。肺腧为肺脏之气输注于背部之处，
有补益肺气、宣肺通窍、疏风解表的功能。故本组穴位对于肺脏受类为主的呼吸系统疾病，如咳嗽、哮喘、感冒，均有较好疗效。再配合火罐的负压温热作用，负压作用可使局部毛细血管扩张充血，从而起到促进局部血液循环、开泄腠理、驱除外邪的效果。温热作用则可温通经络、驱风散寒，使感冒后期未散尽之邪尽快发散，还可加快肺中痰液的吸收和排出，从而达到治疗咳嗽的目的。现代研究同样表明，拔罐能使局部组织的氧合血红蛋白和脱氧血红蛋白明显增加，从而使组织处于高供氧、低消耗的状态，极其有利于新陈代谢的改善，促进肺功能的恢复，加速炎症的吸收，缓解支气管平滑肌的痉挛。那么，我们使用拔罐疗法治疗咳嗽有哪些注意事项呢？背部有结肿等感染时，不宜行拔罐治疗；天气寒冷时，要提高房间内温度再行治疗。拔罐疗法能驱风散寒、祛湿除痰、宣通肺气而治疗咳嗽。经血受到良性刺激，则可减轻或消除气血壅滞不通的状态。拔罐疗法治疗咳嗽是通过拔罐的独有作用和穴位本身的作用共同起效的结果。通过本节课的学习，希望同学们可以将这些实用的针灸技术在日常生活中或临床中加以运用，从而做到熟能生巧。谢谢大家的观看。